萃取。实验目的，学习利用分异漏斗来进行分离特殊物质，特殊物质在两种互不相容的溶剂中的溶解度差异，达到萃取特殊物质的效果。所需器材有分异漏斗、铁架。两桶25毫升一支，烧杯50毫升两个。豉油醚20毫升，优点消炎药。先将优点使用两桶取出10毫升置入100毫升的分异漏斗中，再量取10毫升豉油醚加入。盖上分异漏斗的上盖，摇晃数下后，倒拿分异漏斗，并打开活塞，以释放容器内的压力。静置1至2分钟后，重复数次，观察豉油醚的颜色变化。为求对照，可先用另一组装置相同，但不进行摇晃。观察豉油醚的颜色变化，先将下方水层自下方流出后旋紧活塞，再将上方豉油醚层自上方倒出。